大家好，我是川凯。今天上山来修桥来了，然后山上暂时打不上，得过个2天，先把桥修了。这看我把我涛哥这个圣河1004借来了，大家都问这车使着怎么样。现在我听我涛哥说那意思吧，除了后桥声音大点别的毛病没有，开着还不错。我开别的那啥，开别的卡口老费事了，开这个还得开证明啊。好家伙，这管子掉下去了，把它不行，把提了上来挪上面来了。能提得动吗？这是小管，不是大管子，差不多吧？你看这个拽开了吗？我扛麦它。哦，这不整个小的吗？它应该差不多能提得动。妈，估计打不着啊。这个没啥事儿，小扛麦走啥事没有。小扛麦啊？这俩管子都够它宽儿。够啊？够，太够了。那啥，这个才往里才露着头呢，这嘎空了。这宽度它也够了，够用啊！哎呀，这一夏天它都这么走的，那边早就塌了。啊。有一回我朋友家有一个，我说我上去整2下，这玩意儿好好整，上高我整，哇哇哇，反正你要慢慢弄吧也能弄，就是熟悉不熟悉那2个杆得配合好了。你这中的啥灯老双？客栈1，你这个啊？这也不能少打了。这也不能少打了，客栈1豆粒大吧？啊，我说客栈1啊，还行。掉了15掉价了，现在你们那掉不掉啊？黄豆啊？啊，不知道啊。送货多少钱了？这个好的那个2块7毛5。哦。头2天15还2块8毛5。这是今年我的地。这个地吧，我从趟完地我就再也没来，看着还行，反正去年看着也还行，打了20袋，1场地合20袋，今年不知道，今年反正也能个20袋，应该是差不多。要是20袋，我就挺知足，毕竟是山地嘛。这豆子勉强可以，看看啊。这边是我叔丈的，他种的客栈1，然后这边是我的，我这啥籽我也忘了，反正瞅着好像人家的比我的有粮啊。这个地就比较荒了，这个地边上那几个垄都是刺儿菜、馅儿菜。咋回事呢？这个地应该是封闭药我跑快了，没打好，不然的话不可能这么荒。你看这边就干净，然后这边就荒，就这块地荒，别的地都挺好。行，好，修完了，就等着上扛麦，上拉辆车打粮了。豆子今年应该比去年强，去年这地打了100袋好，今年希望能多打点。